车窗摇下来，这不让停车，抓紧开走。少来这套，抓紧开走。就停5分钟，我出去。哎，等会儿，我问你个问题，如果你回答让我满意的话，我给你加100。说，为什么现在大家都攒不下来钱？兄弟，攒钱就3个难点：有1万的时候不要买手机，有10万的时候不要想着去换车，涨到30万的时候不要想着买房子，甚至贷款买房子。只要你能抵抗住这3个阶段的诱惑，你就能攒下来钱。攒钱唯一的目的就是早日给自己赎身，用钱换来自己的时间，换来自己的自由。